投资朋友，欢迎收看财经号角。今天我们来跟各位来做一些追踪哦，包括我们现在所看到，在今年散户整体超股台北股市的人数持续的增加。那么今年全台湾最受欢迎的 ETF 有哪些呢？而这些 ETF 它又隐含着什么样的一个投资决策？我们先从最开始的哦，为什么市场上啊，在过去几年当中啊，由原本的纯股族渐渐的往纯 ETF 的方向来做前进？其实我们用一张图表，各位就可以理解到啊，纯个股之间产业周期的变化了。这张图表是20岁到29岁哦，库存相关纯股的排行榜哦，也就是年轻人最喜爱的一些纯股标的。我们从2011年跟2020年来进行对照，各位可以发现一些有趣的迹象。在2011年的时候啊，当时最受欢迎的个股啊，纯股对象分别是中钢、鸿海、友达、联电、奇美电、国泰金、宏基、开发金、星光金、旺宏哦。所以我们看到哦，其实有非常多的个股啊，按照目前的股价来进行回推，哎，这些前十名的股价大多数都已经创了历史新高。可是各位要谨记一件事情哦，如果你是从2015年以前往回看的话，会发现哦，中钢从2011年以后啊，连续好几年殖利率不到2%。鸿海的股价长期在80块、70块左右震荡，友达啊正式陷入了面板低毛利率的一个情况，而当时的金融股，又比如说宏基，已经连续几年并没有配发相关的现金股利，而金融股呢，相关的股价也没有大幅度的跃升哦。当时的国泰金哦，照当时的预判呢，大概就是30块到50块左右进行震荡哦。所以哦，在2015年你能不能持续的接受你在2011年的存股啊，那又是另外一回事。而我们看到2020年呢，整个个股又产生了非常大的跌宕啊，排名第一的已经变成了玉山金，接下来就是 ETF 了，0056元大高股息，然后是中钢、中信金、兆丰金、第一金、鸿海、联电和库金。而我们看到哦，前20名当中哦，在2011年的时候几乎没有任何的 ETF， 然而现在在2020年有3档 ETF 哦，分别是0056元大高股息、00878国泰永续高股息以及00881国泰台湾 5G Plus 哦。所以为什么市场上啊，从原本的个股渐渐的转回到相关的 ETF 进行存股呢？一个很直观的原因，因为个股的迭代的风险实在是太高了，因此呢，把焦点拉回到如何把我的个股成本的风险能够快速的分散，购买 ETF 就变成了最好的方式。而我们看到在1月份前10大定期定额 ETF 的交易排行，可以发现哦，目前呢、ETF 已经成为了纯股族最主要的资金流向标的哦。我们看到包括0050、0056、00608、00878、00692等等哦，不管是全值型、高股型，还是相关的特殊题材的00881、00893国泰智能电动车，还是00701啊国泰国力精选30哦，或者是特定市场的00885富邦越南哦，我们都看到，其实 ETF 的受益人数都在不断的激增当中。那我们今天呢、就要从 ETF 的角度来跟各位做一些思考了。具体而言呢、目前全台湾在总人数上啊，主要所集中的几档 ETF， 它的方向在哪里？我们先从纯受益人数来进行排行，各位可以发现，目前受益人数最多的是0056元大高股息啊，总受益人数有58万人哦。再来是0050台湾元大50哦，我们看到有42万人。再来是00878国泰永续高股息有37万人，然后是特定主题性的国泰台湾 5G Plus 有32万人。而底下的00900呢，是去年12月份才正式挂牌的哦，主打的10%的高股息哦，短短的不到一个季度已经有18万人参与了哦。接下来是特定主题型的00893国泰智能电动车、00891中信关键半导体以及00882中信中国高股息。所以我们看到我整个前十大受益人数的 ETF 当中啊，主要分为3项。哪3项呢？主要分为高股息 ETF， 比如说0056，比如说00900，又比如说全值型 ETF 0050、00608，又或者特定主题性的，比如说00893、00895这一类的相关电动车题材的族群哦。那我们就要先来理解了，到底现在为什么0056会是全台湾受益人数最多的 ETF 呢？其实主要还是来自于常年稳定的配息。我们从0056的成分股，从图表当中可以看得非常清晰哦，0056目前
持有最多的是长荣，接下来是亚尼、联强、中钢、华硕。我们看到0056近期的股价其实表现是非常之凶猛的，原因为何？首先就是目前不管是投信还是外资哦，主要所回补的对象都是这些低本益比、高殖利率的相关概念股。那第二类就是航运股哦，在经历去年五月份的下杀之后啊，近期的回补行情相对来看是比较踊跃的，而长荣又占了0056总权值的相关的7%哦。那接下来就是00900了，也是近期受益人数大幅激增的相关主题性的 ETF 哦。我们这档00900以前跟各位介绍过，它所追踪的是特选台湾高股息指数，而这高股息指数按照过去的股利分配率啊，我常年来都是跑赢00056所追踪的台湾高股息指数以及台湾加权指数，也就是00500所追踪的标的哦。而我们过去所看到的大部分的高股息 ETF， 要么是这个进行回测过去的表现，要么呢就是根据未来的殖利率来进行推算啊。比如说00878国泰永续高股息，它针对的是过去30档殖利率表现最为亮丽，而且现金流流动性来到一定稳定性的相关的个股。而我们看到的00056则是预估未来三十档殖利率最高的个股进行纳入哦。而00900它是针对当季现金股利配发最为亮丽的股票直接来进行纳入。所以我们看到现在整个台北股市的市场基本上已经尽可能的往高股息的方向来做移转，但是高股息尤其是大量换股来追求相关高报酬的思维逻辑，到底适不适用于现在的选股逻辑呢？我先讲个答案，基本上因人而异。有些人他就是需要稳定的现金流，那很多人会想说，如果全值型的 ETF 常年是跑赢高股息的，那我不是可以卖全值的部位来换取我的现金流吗？这是一种思维，但是这是绝对理性思维，而且必须要减少自己的张数。有些人他以累积资产作为兴趣，不希望看到自己00500的张数变少，所以我才会建议大家说，其实投资没有最好，只有最适合。但是如果我去追求那种极高的股利相关的回馈发放，它背后有没有承担相对性的风险呢？其实是有的，就是我们所提到的大量的换股所造成的内扣费用。举个例子，我们从图表上可以来做一些检视，各位可以发现这是过去在一年当中2021年这些 ETF， 尤其是市场上相关比较受到瞩目而且绩效比较亮丽的ETF 的费用率我们可以看得很清楚你像是00692，它的总费用率是整个 ETF 当中来的最低是 0.35%， 也就是说你100块当中有 0.35 块它是被迫一定要去付到这个相关的费用率，或者说相关的内扣费用而这个相关内扣费用呢，除了手续费除了一些必要的开销，除了投信的保管费、管理费、经理费之外扣除完之后就是剩下你真实所拿到的回馈。所以我们才讲说我们光看股息殖利率是不准的，你还必须把总费用率把它扣除之后才是你真实所拿到的实质殖利率它的隐性成本必须先去除所以我们看到像是去年股息殖利率表现的最为亮丽的，像是00731富华富时高息低波，而股息殖利率有 7.57% 非常之亮丽问题是它的总费用率是来到了 2.6%， 所以它的真实现金股息殖利率其实是不到 5% 的所以投资朋友在寻找这种相关高股息现金股利发放的 ETF 的同时，必须也要从它的隐性费用、内扣费用来给各位做一些知晓和借鉴那当然你说到底这种内扣费用会给予实体的绩效表现产生极大的落差吗？又不是档档都是这么高的费用率如果它低于1%，是不是就可以不算？就是内扣费用有很多。如果你真的要去了解一档 ETF， 它过去所追踪，第一，它的内扣大不大？内扣费用大不大？第二，它的实体追踪绩效合不合理？就把它直接做个回测，做一下对照，其实就可以理解了。我举个例子，我们看一下图表。这张图表是00757。统一 FANG 它所追踪的是纳斯达克 FANG 指数，而我们看到的橘色线是它的 ETF 的实体报酬，蓝色线是它追踪原指数的报酬。你会发现总绩效从2019年以来居然高达了20%，这个误差。那为什么明明我买的 ETF 它就是追踪原指数，结果居然会形成重大的误差呢？原因就来自于
汇兑上的一个问题，以及相关内扣费用的高昂。好，所以哦，投资朋友不要再觉得说隐性成本、内扣费用它是一个必然支出，不用过度的关注。长期下来，你可以接受你的绩效高达两成的差距吗？这值得大家来做一些关注哦。最后啦，我来跟各位介绍一下主题型的 ETF， 它所背后承担的风险。为什么我们随着内扣费用啊，从高股息一路一路的聊到相关的主题型的电动车 ETF 啊？原因很简单，因为我们刚才从内扣费用一路聊下来，就是要让各位知道，海外型的 ETF 啊，通常它的内扣费用会比这个现货型，好，不管是高股息的还是全值型的 ETF， 海外型的 ETF 它的内扣费用相对来看是比较来的高的。好，所以我们在追求这种海外巨额的资本利得的同时，其实也面临了部分的隐性的内扣费用风险。我们了解一下，通常我们想要去了解电动车的主题跟未来的趋势有相关，比如说我们从图表上可以看得到，这张图表是未来电动车市占率的变化。我们预估在2030年全球电动车的出口会达到有一半都是属于电动车，所以它是一个刚性而且具有政府支撑的产业力度。而我们看到00893和00895它的内购费用最低最低都是从 1.1% 起跳，这也是过去一年台北股市陆续所挂牌的海外型的电动车 ETF 而发行价都不贵只有15000块，成分股都是30档但是问题是它不给你配息，而且呢，内扣费用相对来看都比较高昂。那这两档 ETF 的区别在哪里呢？893它是非常明显的具有电动车实体营收相关的 ETF， 而895它是不限于电动车，所以只要跟未来车市有相关的，不管是 Uber 交通运输，或者说自驾车的基数，它都有可能纳入。所以我们就可以理解了，像是893。它的比例持股当中你看到哇，都是一些顶级的企业，辉达、特斯拉、未来汽车、恩智浦、英飞凌，要么跟电动车有具有明显营收相关，要么呢就是那些实体的电动车品牌。而我们看到895就不一样了，它里面有台积电台积电其实占实体电动车的营收的这个占比，并没有想象中来的多毕竟目前大多数车市所采用的都是成熟制程晶片，又比如说丰田通用汽车，甚至是 Uber 本田汽车都在当中所以各位就可以理解清楚一件事情，那就是我们在追寻相关亮眼绩效以及亮丽成分股的背后，它背后所承担的风险是什么。做投资永远都是确定风险再去追求报酬，这才是一个作为一个稳健投资者该有的思维。我们现在从台北股市 ETF 高速的激增当中ETF相对于个股来看是不是一个更好的选择，答案是的，毕竟它帮你成功的分散个股，但是它有没有付出隐性成本？有，投信发行 ETF 不是为了造福人类，投信发行 ETF 是为了赚它的管理费和经理费，因此把隐性成本当作参考你当中的一个重要指标。你可以选择全值型，你可以选择主题型，你可以选择高股息型，大家都有自己资产部位的一个相关的操作相关的想法，但是你所付出的成本必须思考再三。提醒各位观众朋友，如果你喜欢我们节目，记得订阅我们金Money频道，按赞加分享，我们就下一期财经号角再相见，谢谢各位。